It's Razor Pop lah! Singapore is really hot, and Taiwanese rock duo 动力火车 is not talking about the weather. 台下前面不知道是安排的还是什么，前面都是那些很辣的女生啊！我说哇，新加坡的女生都是这样子哦。In Singapore to perform for a night at local bar Lunar, Per Station will play songs from their newest album 继续转动, an album which took all of 4 years to produce. Now they have resurfaced, and in Singapore too. They reminisce about the best memories here, which took place 10 years ago at a now defunct club called Cantopop. 我第一次在那里演出的时候，很紧张。然后我记得那一次唱的时候，满满的都是人。就是我记得他也是楼中楼，对不对？上面也有可以站着的。然后我记得那一次台下前面不知道是安排的还是什么，前面都是那些很辣的女生啊！我说哇，新加坡的女生都是这样子哦，都是很开放的，就是不能说开放，就是说，因为我们在台湾的时候很少看到这样演唱会，就新加坡热可能是这个热，对，就穿的都是只有那个一个。就是可能就很性感很多，而且不是就一两个，我就是真的很多台下，然后每个东西我到底要跟谁握手，我就而且那时候好像说不能握手哦，对，好像说怕好像是什么？以前的规定是 pub 里面不能握手哦，以前的规定说不能握手，就一直提醒我们哦，就一直提醒我们，你们千万不要握手哦，什么 OK 好，就开始唱大家很嗨，然后哇看到辣妹在那边，每个人哇我们忘记了，我们就直接扑过去跟他握手，然后就哇塞握的好多啊，然后我就说那是我印象最深刻的。After a 4-year wait, 动力火车 has geared up to full throttle with not only an album, but also an upcoming world tour which will start on November 21st in Shanghai this year. Zhiling and Qiu Xing have much to say about their hiatus, well, except that Qiu Xing wasn't feeling so well and had lost his voice. 就是没有写到好歌吧，然后没有收到一个让我们觉得满意的一些歌曲。那主要是这样，当然如果是收到好的歌，写到好的歌，当然是2年前就会出了嘛。那就是一直没有写到自己让自己满意，让公司满意或者说收到一些自己觉得满意，公司也满意的歌曲这样子，所以就又再拖了个2年。还好，就是我们虽然没有出来出片，可是我们还是一直有活动，所以不会觉得说好像我们离开这个圈子了，好像说好像如果是一直待在家里没事的话，可能就会比较紧张一点，就比较慌一点。那其实这4年来，其实我们还是很忙碌。起的话，就是我们最巅峰的时候，其实大概是第2章、第3章的时候，从第1章到第3章这一段时间，那不管去哪里，很多歌迷都非常非常的很支持我们，你可以每天可以看得到他们跟着我们，或是去哪里都很支持我们。你说落的话，大概就是这个4年吧。这4年会看到很多很多的人出很多歌手出新专辑，然后我们一直没有出，就会觉得有一点点很失望，就会一直觉得不知道什么时候还会再出专辑了。很普通的一张专辑，我们希望就是隔了4年有一个新的东西，一个很特别的东西，然后自己很满意的一张专辑可以呈现给大家。Hiatus or not, the duo has staying power. They've been rocking on for more than 10 years already. But surprise, surprise, they've delved into rap in their newest offering. More in the next clip.